然后最后一个结论就是信心怎么样改变我们？我们信耶稣的生活会不会跟你有信耶稣跟你没有信耶稣之前会不会有什么不同？我们要注意到一个问题，就是我们信耶稣不一定会避免暴风，因为耶稣他为什么不要在船上？我们刚刚有讲到，我们刚刚有讲到那个马可福音的第4章第36节，门徒离开了众人，耶稣人在船上，他们就把他一同带过去，又把他的船带他同行。耶稣是故意在船上的，耶稣是要带他门徒去上一堂课，就是去感受到这场暴风雨，他是故意带他们去的。难道耶稣自己会不知道等一下会有暴风雨吗？他是神，他一定知道。耶稣就是用这个暴风雨来教导他门徒，我来是为了什么？就是为了忍受你们的暴风雨。以后还会有更大的暴风雨，就是上帝的审判。这是耶稣在十字架的时候经历的暴风。我们看到耶稣在那个暴风中，我们就没办法，我们就无法怀疑耶稣对我们的爱，对我们的关怀。所以，我们不管在怎么样凶猛的暴风中，我们都要想到耶稣为我们舍命，他没有丢下我们。罗马书第5章的第8节告诉我们，我们在做罪人的时候，耶稣为我们舍命，神的爱就在此显明了。耶稣的门徒以后才会了解，耶稣胜过这个最大的暴风后，在耶稣死里复活后，他们收到这个消息，就是耶稣从死里复活以后，他们会完全改变，就说他们会变成一个勇敢的传道人。我们都知道那个彼得3次不认主的故事。耶稣要被抓走的时候，然后那个彼得对他说，耶稣，我要跟你死在一起。然后耶稣对他说，彼得，今天那个什么，天亮以前，鸡叫3次以前，你必有3次不会认我。然后他说，怎么可能？不可能这样的事情。然后就真的发生这样子，有人跑过来说，你不就是那个耶稣那个门徒嘛，那个彼得吗？然后还有那个罗马兵丁跑过来问说，你不是经常跟在耶稣他旁边的人吗？一共被问了3次，他都没有一次承认他就是彼得。但是他看过那个耶稣从死里复活后，他改变了，他成为一个勇敢的基督徒。然后不但为耶稣传教，在很多地方传教，最后也跟耶稣一起殉道了。所以说，我们为什么会知道耶稣会让我们勇敢？因为我们的上帝他是一个又真又活的神，他与我们在一起，而且我们相信，因为为什么我们不害怕死亡？因为我们相信我们都会从死里复活，然后耶稣会救我们。谢谢大家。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唱两首歌，然后等一下会有通知。请看到请把今天的诗歌打开。我们请杨德弟兄上来。我们在唱宝贵十架跟你做的为王，那先唱宝贵十架，唱几次啊？一次就好，唱一次就好。好，我们各唱一次，这2首比较少。好，开始。主耶稣，我感谢你，你的生命为我而生，带我出黑暗，进入光明国度，使我再次能看见主耶稣，我感谢你，你的宝血为我而流，宝贵十架上医治恩典永留，使我完全的自由。宝贵十架的大能赐我生命，
再变低太高。干嘛？然后今天那个喉咙不好没关系，我们要谢谢杨哥。那我再下一首是你说的委婉。好，那我们再唱一首那个你做的委婉，那我们唱一次就好了。主耶和华满有怜悯和恩典，我投靠在你翅膀荫下。当我回转，你手虽然有情，早晨必欢呼喜乐。你坐着为王，到永永远远，随洪水翻腾，我坚定仰望你。你坐着为王，垂听我呼求，使我的苏醒，拥护我的生命。为什么？你坐着为王，垂永永远远，随洪水翻腾，我坚定仰望你。你坐着为王，垂听我呼求，使我的苏醒，拥护我的生命。是我的魂苏醒，我不忘谢谢。你。那我想要带大家做一个结束祷告，然后接下来会有通知。那请大家一起开始低头祷告。请大家静下心来祷告。亲爱的主耶稣基督，孩子们感谢你，主啊，谢谢你，主啊，谢谢你今天透过马可福音这个故事，暴风雨的故事，教导我们，还有教导，不但是教导你的门徒，也是教导我们，这是教导我们信心的功课。主啊，虽然在这个时代，信你的人越来越少，但是我们一样是对你有信心。我们不只单单是因为你的神迹而已，因为我们相信您那是又真又活的神。主啊，我们耶稣啊，我们都知道您在上帝的右边，坐在他右边为我们祷告。主啊，请您与我们同在。主啊，请你看顾今天有来教会还没有来教会的人。主啊，请您看顾凯洛琳，请看顾他的父亲，希望他父亲他可以身体健康平安。主啊，请你可以医治我们今天在场所有的人，不管是那个身体上有病痛或是心里有患难的人。主啊，请你多用你的慈爱，用你的恩惠施加看顾我们。主啊，请你带领我们的每一天。主啊，我们不会依靠自己的聪明，我们要单单的仰望你。我们不会凭着自己的智慧，主啊，我们不会凭着我们过去的经验，我们不会都只靠自己。主啊，我们单单仰望你，因为你是我们的神，你才是那真正在船上的掌舵者。主啊，请你继续带领我们，继续前进美好的一天，请施恩看顾我们在座每一个人。主啊，请你看顾，谢谢今天的同工，请你看顾，谢谢那个杨德今天带领唱歌，还有苏晨帮忙买那个美味的点心。我们可以一同与你服侍，是有福的。主啊，请您看顾我们接下来的脚步，请看顾所有的弟兄姐妹，请您施恩惠平安给在场的每一位弟兄姐妹。谢谢主耶稣，奉靠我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好，谢谢大家。那以下就是那个看到周报这边，我以下有几点通知哈。我们每个礼拜二的晚上呢，7点有一个唱诗班，然后如果你喜欢唱歌，或者你想要学乐器的，然后都可以过来。还有礼拜六呢，有一个那个英语教学班，是下午的4点半开始，然后到那个6点或6点半这样，是那个高师大的那个研究所高材生学生，他会跟你们上课。最近上的是那个英文文法的分词，不管你程度好坏都可以过来，我们都很欢迎。就说你有想学英文的，或是你想要英文变得更好的，你都可以过来，我们都会教导你，我们都会教导你们。
然后下个礼拜哦，跟大家说明一下，就是我们有一个那个健走活动哦，就是说我觉得我们教会很少都有那个户外活动，然后大家好像都越来吃越好，包括我在内，我实在是越来越胖了。然后所以说我想大家出去那个呼吸新鲜的空气，然后出去走一走。就是那个5月1号的那个澄清湖野餐大健走，然后请大家就是带一道菜，然后记得要带身份证、健保卡。是去那里吃，所以对，去那边野餐，然后在那边唱歌，然后传道这样，然后顺便再运动一下，就是运动啊，那个呼吸新鲜空气啊，然后感受一下不一样的生活。带健保卡是以备不时之需，就是说怕你会有受伤什么的，有一个健保卡的话会比较安全一点。然后因为我们去那个澄清湖的话，只要是高雄市民，我们都可以免费进去，是不用收门票的，这是免费的活动，这是高雄市政府给我们福利。然后我们教会又离澄清湖非常近，所以我们要利用这样的福利，然后大家可以出去外面走一走，呼些新鲜空气，感受一下大自然，然后让我们知道耶稣是我们大自然的主。谢谢。然后记得要带那个毛巾还有水哦，就说当天可能会比较热一点。然后那个我们看这边，每个人都会看到这张，这边有个地图。我们看到那个大门进去的左手边，就是有一个那个泡茶区，我们就在泡茶区那边等。那原则上就是10点半我们在泡茶区集合。然后如果你不知道怎么去的，那一天我会开车来载，你们大家就10点就是10点在教会这边等我们。如果家里有车了就先去。租2台那个小巴，然后全部都载去，LKK 的小孩子全部都去，然后一起回来，这样比较好控制啊。也是可以的。不过这个我可带过他去。这个我在想办法。就在那个泡茶区那边等哦，就是说地图每个泡茶区有路标你就跟着路标走，然后不然就是问那边的人，他们都知道那个泡茶区在哪里。你那边会看到一个很大的水，一个很大的那个茶壶，那边就泡茶区，你就先在那边等，然后那边有停车场，不用担心。然后我看过地图，那边泡茶区那边还有厕所，所以不用担心那个上厕所的问题。然后如果你家里有健身器材的，也可以带过来，比如说那个羽毛球球拍啊，你不想走路的可以打羽毛球，那个我们都不受限。我们可以在那个草地上，还有在新鲜空气上面野餐。然后就是因为毕竟是户外活动嘛，然后建议大家带个防蚊液，然后我会自备一瓶那个防蚊液给大家用。然后有要去的话，请在那个我们赖的群组上面讲。然后紧急联络人的话就是我就是 Brian， 然后上面有我电话，还有杨德。然后你要去的话就跟我还有跟杨德都在我们赖群组上面跟我讲一下，然后我们这样比较好统计人数。然后我念那个今天的那个本日金句给大家听。人非有信就不能得神的喜悦，因为到神面前来的人必须要相信有神，且信他赏赐那寻求他的人。这个写在希伯来书的11章第6节。然后如果你有朋友想要归入主名下，想要受洗的，然后请找我，或是找牧师回来后会帮想要受洗、想要归入主名下的人受洗。然后如果愿意帮助我们教会的奉献到这后面。好，谢谢大家。那我们今天那个聚会都到此结束，然后请大家到旁边吃美味的面包，谢谢，谢谢。